新的伤还有一些不要紧，我接受你的决定，你将会被谁抱紧，唱什么歌哄他开心，我想着天空什么时候会放晴，地球不曾为谁停一停，你的明天有多快乐。喂喂，季泽熙，你干嘛又回来？已经说了再见，不要再回来了。你干嘛这种口气啊？我拿外套还你啊。你怎么啦？你不舒服啊？你生病了吗？一定是刚刚帮我解设计图的时候掉到水池，又没有穿衣服。你着凉了。你想太多了吧？这跟你没有关系。你快走好不好？我看看。你好烫哦，你生病了啦。陈心怡，不要再对我好。你生病都是因为我，我照顾你是应该的啊，你不要让我担心好不好？你不要再靠近我了，我们已经决定好要当陌生人，我已经准备好要离开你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们现在一点关系也没有，要是你跟我进去，到时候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可不敢保证。你还不走？知道你在吓唬我，你想故意赶我走，对不对？不怕，我已经不是以前的陈心怡了，你吓不了我的。我可不是在装模作样。什么事都敢做，你走不走？不走。你真的不怕？不怕。好，这是你自找。我不怕，我担心你。接受凋零，风接受追寻，心的伤还有一些不要紧，我接受你的决定，你将会被谁抱紧，唱什么歌哄他开心，我想着天空什么时候会放晴，地球不曾为谁停一停，你的明天有多快乐，不是我的，我们的爱是唱一半的歌，时间把戏惯换了，伤口愈合，也只剩我在想你的
弟生病了，来，我送去换衣服。你等我一下。你将会飞水，我点水。掌声如虹开心，想着天空什么时候会放晴。你感冒了，身体不能湿湿的，我帮你把身体擦干了。是那个会害怕、会懦弱的陈心怡，尤其是面对你，面对我，应该只有讨厌跟害怕吧。我怎么会讨厌你呢？我不讨厌你。也不害怕。其实我，其实我还是想当你的真心。社长 ，Hello， 你在吗？社长是这样子啊，我要跟你坦诚一个我自己犯的一个小小的 mistake 啊，就我不小心寄错了一个小小的包裹，所以现在安娜小姐她可能已经到上海去找你了啊。我真的很不希望你跟安娜小姐在结婚前又出什么差错。社长，你在吗 ？Hello， 呼呼嘿嘿。你要结婚了。错了，哭了，痛了，累了，倦了，困了，烦的，乱的，冷的，都一切都来不及了。想的、念的、不安的、焦虑的、浮躁的、忙过的、拥有的、失去的，在你身边的人，永远都不会是我。你做过的事，包括了你爱的你，约定了我等着你，等成了白色。我一直很想摆脱陈心怡，可是我还是失败了。